个冲天酒，光着俩小脚丫，踩着俩风火轮，乾坤卷手中拿，混天绫护着他，轩辕剑满弓拿，两眼是照妖镜，双腿是追风马，乾坤卷伴着他，上天下海本事大，三刀六臂显威力，千人百战都不怕。有我的名字叫什么？哪吒，哪吒，小哪吒。第37集。魑魅魍魉，魑魅魍魉快现身啊！肌肉酸疼啊！要不是当年你们相互争吵不能齐心敌过大禹，也不会困在这里一千年。哼，一千年耽误我们多少好玩的事儿！一千年的漫漫长夜，估计难熬啊！被压在座位下面闻了整整一千年的臭屁，本事还不知道有多大，牢骚倒不少。你是谁呀？你是谁？你从哪儿来？兄弟我吗？我是石矶呀。石矶，你听说过吗？我还没听说过呢。管他是鸡是鸭，反正都是无名鼠辈，不值一提。神借坐了。你啊，娘娘随意随意。你们被囚禁多年，孤陋寡闻，不识泰山，就不怪罪你们了。我只想知道一千年后你们中谁本事最大。我力大无穷，无人能敌。我武艺超群。我爬不出飞，连兔子都撵不上我。我厉害，我厉害，我厉害。哎，你屡次抢占我的发言位置，实在忍无可忍。这话怎么说？都说魑魅魍魉，哪有说魑魅魍魉的？世世代代都是这样排列的。那你说怎么补偿呢？走吧！啊，我也参加。给我住手！闹够了，一群没用的东西！如果你们不能把哪吒给我出来，嘿嘿，哪吒是谁？也是无名鼠辈吧？再关你们2000年！快走！快走！2000年！甚至1万年！雕虫小技，见笑见笑了。不愧是大神，呼风唤雨，果然气派，管教哪吒小病难逃。娘娘可以回去安心等待了。回去？我才不回去呢，我会耐心地坐在这儿等你的好消息。你这就是昆仑山吗？哇，简直太美了。可我一点也不喜欢。为什么？我们非要到这里才能找到盘古石吗？说真的，哪吒，我们改去别的地方好不好啊？小猪熊，这可不是咱们能挑能选的。你到底怎么了？样子怪怪的。我
我就是觉得今天什么都不对劲儿，这是预感。小猪熊居然生出预感来了，是不是发烧了？还是消化不好？走开！哦，脾气还挺大。小猪熊，哦，他不会想不开吧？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生完气就会乖乖回来的。我就不回来。打仗没有坏蛋该多好啊！为什么就不相信我的预感呢？啊！天哪！哪吒在哪儿？想你想的心里痒痒的，痒痒的。老公出事了，不好了！小猪熊不好了！哎呦，有话慢慢说。听我说，哪吒，我有预感，有预感。现在不是预感。啊！不好的事情已经发生了。神好定力，不吃不喝也能做几百年吗？何止如此，就是待上上千年也毫无问题。娘娘坐下觉得可舒服。舒服？何止舒服，不抓到哪吒我还不想起来了呢。哼，我的昆仑山岂是让人撒野的地方？哪吒是女娲的宠儿。女娲？我俩在一条破船上，一损俱损，一荣皆荣。大神请归坐吧。娘娘真是好口才，说到我的心坎上了。哎，还是待在自家的座位上舒服多了。你未必坐得稳啊！哪吒不除必有后患，况且他手里还有半块盘古石。盘古石？我有魑魅魍魉他们当年纵横天下，可算妖中魁首，魔里精英，怎么会对付不了一个黄毛小儿？可惜都是些泛滥的老黄历，千年出土的妖怪怎么能和新人相比呢？他们是数千年造化的精灵，又被我的魔杖点化，绝非等闲之辈。魔杖？小猪熊，不能喝！你没瞧见这水是黑的吗？我要喝！已经被山上的毒气和土壤污染了。哪吒，我们快走吧！哎呦，是谁乱丢石头？哎呦！我讨厌恶作剧，快出来！谁是哪吒？我就是哪吒。这里这个猴崽子啊！朋友们，找我有事吗？看在老天的份上，赶快离开昆仑山吧！你只会给我们带来灾祸。哪吒，哎，他是来救你们的，别不识好歹。哎呦，你没来，妖怪也没来，你一来，妖怪跟着来，事实就这么简单。还我们家人！快躲躲！还我们家人！躲躲！这老家伙又在玩捉迷藏，究竟什么样的魔杖？我很好奇。大神是否请我观赏魔杖？请随便看吧。看起来平常，老东西莫非想耍我？是极狂妄自大，正好杀杀他的锐气。这魔杖到底有何神力呢？
停下！娘娘受惊了。好厉害呀、啊！魔杖是我的最爱，它能将任何一种有灵性的生物变成妖怪，让它迷失自我，只会听命于魔杖的主人。就像我的魑魅魍魉，他们的灵魂就寄存在这里。小心，他们最会捉弄人的。好了好了，都回来吧。我的小宝贝儿，大神有毒蝎魔杖，又有魑魅魍魉，居然输给女娲，实在令人费解呀、啊！哎，最好别再提起陈年旧事，免得伤了和气。不必动怒嘛，只不过有点好奇。我的身手也不错，正好拿它来喂喂毒蝎魔杖。你我的心可不是石头做的。假慈悲，我的心是石头做的又怎么样？我老了，不想再纷争天下事，只求不被别人打扰。哇，那太好了，等魑魅魍魉大功告成，盘古石归我，哪吒归你，大神可以用毒蝎魔杖好好点化点化他。哎哎，跑什么呀，我们又不是妖怪。别叫了小猪熊，在他们眼里我们和妖怪同样可怕，同样会给他们带来不幸和灾难。你真的要回去吗，哪吒？来昆仑山经历了那么多艰难险阻，不能前功尽弃。你说的对，可是这次跟以前不一样啊。赶快离开昆仑山吧，也许会给我们带来灾难。还我们的家园，还我们的兄弟。哪吒，哪吒，如果你再三心二意的话，我就出走去做别人的小猪熊。听着，先带小龙女去躲一躲，她的安全由你负责了。哪吒，你呢？我去会会魑魅魍魉，为民除害。哪吒找到了没有啊？他逃得比兔子还快。那是因为没遇到我。那可怎么办呢？找不到哪吒，我们还会被关上2000年的，是4000年，甚至8000年呢，还要闻上10000年的臭屁。快去找，赶快去找，快快去找啊，去找。奇怪，魑魅魍魉都躲到哪儿去了，连个影子都看不着。哎，有块大石头，可以休息休息。啊，好像舒服多了。不去抓哪吒，跑回来干什么？我就是哪吒，你是谁？我要去找哪吒。不行不行，哪吒说你的安全由我负责。小猪熊听好了，如果哪吒有危险，该不该去帮？当然了。可是哪吒说，既然哪吒说由小猪熊来负责，那么小猪熊就有决定权了。现在这个重要问题就交给小猪熊决定吧。决定了。我们一块儿去。死在我手里是你的造化，快跟我回去。别这么啰里啰嗦的，快来吧，我等着呢。难不倒我，刚刚开始。吱声。快躲起来，是黄七。快点快点。啊，这是最厉害的毒气，看来大功告成。奇怪，个头挺大，可是站都站不稳，真没用。小心！
看刚才有多危险呢。你知道我指的不是这些。嗯，是你让我负责的，让我负责就有决定权，你说对不对？不简单呢，小猪熊说话成套成套的。快闪开！哎呦！小猪熊，我捉到了什么？哈哈！快把它放下，你我单打独斗。我没那么傻，显然他对你很重要，你对我也很重要。到底想要什么？我要你是我结结实实的一拳。这简单，我同意。站住，你想干什么？这你就不懂了，用两块石板加起来打才痛快呢。放心吧，这没什么了不起的，待会儿请你看好戏。请吧。哪吒当心。来吧。糟了，我来啦。有乾坤圈撑着，可以抵受住任何打击。哪里走？快说，紧要在哪儿？敲掉你牙齿做纪念。饶命，饶命！我听说有种花的香气可以解毒。什么花？从来没见过。上哪儿去找花呢？哪吒，你不是有从岐山带来的冰玉兰花吗？冰玉兰花。我也闻过黄气，却没有中毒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小朋友救喽！哪吒，谢谢你们救了我，谢谢。哪吒的冰玉兰花救了你。我没想到冰玉兰花能解毒，幸亏小猪熊提醒了我。哪吒，救救这些山林峡谷和被毒气毁坏的家园吧！我再也不敢作恶了，饶命！好啊，答应我一个条件，放你走也行。别说一件，千件万件都行。把这个吃下去。救命啊！真香啊，全都是冰玉兰花，好香啊！都是花。用不了多久，漫山遍野都会开满冰玉兰花了。奇怪的小声，见不到有人啊！你们在这儿守着，我去看看。风火轮走。有哪吒在根本不用怕。回来小龙女。糟了，我已经闻到了，是听到了生人味儿。我可不喜欢做别人的点心。奇怪，生人味又远了。好险呢。一听到笑声我头就发晕，身不由己的飘起来。笑声难道非要把耳朵堵起来吗？好主意。堵耳朵不是办法，怎么才能战胜它呢？谁？是我。撵人家追到这儿来，你们也太过分了。见你们打妖怪真带劲。过去误会你们了，所以现在来帮忙。欢迎啊，那下来谈吧。多谢多谢。这魅怪眼睛不中用，耳朵却很灵，尤其是笑声最可怕了。怎么才能对付他呢？有一个地方叫回音谷。回音谷？这就是回音谷吗？你们听。嘘，大家快过来，我有个好主意，你们听听怎么样？大家堵起耳朵，躲起来等我。小心！风火轮，走！风声？不是人声。来，妖怪，你在这找什么？找死吗？我找什么？你管不着，滚开，否则连你一起干掉。你大概是想找我吧？我就是哪